鐵路貫通繁華嘅動脈，家築構理想生活嘅向往。會德豐地產同港鐵嘅每一次合作，都會成為城市嘅新地標，見證時代，定義未來。2001年，港鐵九龍站之上擎天半島劃破璀璨夜空，短短2日吸引5萬人參觀，高達60倍超額認購，即成全城焦點。2013年，港鐵柯士甸站上蓋超級豪宅 The Austin 乘勝登場，當時創票房紀錄，不足1個月火速售罄。會德豐同港鐵呢兩大優質項目匯聚喺發展多元嘅西九社區，吸引名人富豪爭相進駐。而兩大品牌攜手打造嘅將軍澳日出康城多個項目，同樣成績驕人。而會德豐地產同九龍倉貴為頂級豪宅嘅專家，歷年打造嘅超級豪宅，吸引富豪名流擇罕而居。矚目之最 Mount Nicholson 更不斷刷新亞洲樓王紀錄。今年呢個頂尖團隊更會隨超級豪宅嘅歸上命運，注入港島南港鐵站上蓋，港島南岸壓軸巨作 Deepwater South， 將名流度假之都法國南部康城嘅矜貴生活格調帶到嚟港島南岸。位處港鐵站上蓋，2站直達港鐵金鐘站，都市脈搏，商業核心迅速接通，鄰近遊艇會、私人會所同高爾夫球會，悠閒時光觸手可及，釀出全新社區嘅節奏、品味同韻味。20年嚟，我哋見證住會德豐地產同港鐵嘅匠心建構，每個項目都成為呢個時代、呢座城市嘅新地標，重新定義未來生活格局。